来吧，我的小国宝，今天这走在海边，看到没？发现了一个魔鬼鱼。哇塞！其实这个鱼它不叫魔鬼鱼，它叫做老板鱼。见鱼者发大财啊！你们都是将来的大老板，看到没？它那一面是魔鬼，这一面就是小天使了。看看，哇塞！你看看，嘿嘿，你看这个小嘴，哇，是不是特别的漂亮啊？嘿嘿，见此鱼者发大财啊！以后咱们都做大老板。嘿嘿，咱给它放生吧啊！老板鱼咱必须放生，走吧。